有可能会诱发炎症，特别是老年群体，身体抵抗力比较差，病毒很容易趁机而入。这个时候就需要清肺止咳、润肺化痰，可以口服虫草川贝膏、内含川贝母、枇杷叶这些常见的止咳化痰的药物，发酵虫草菌粉，清肺止咳、润肺化痰。如果诱发嗓子疼痛、声音嘶哑，也可以试一下黄芪响参丸。日常也要加强营养，提高抵抗力，对加快恢复也很重要。但是如果不清楚自己的情况，要抓紧时间